形眼镜现在已经成为爱美人士的必需品，身为艺人更需要长时间对着镜头，所以对隐形眼镜的透气度非常重要。近日某品牌诚邀演艺红人陈妍希担任品牌护眼大使，分享护眼心得。我们四位就签名了，好了，3、2、1。因为现在就是拍摄这个节目，真的是拍摄时间非常非常的长，所以呢，选择什么样子隐形眼镜非常的重要。那通常我会选择就是高透氧，然后保湿功能要非常好的隐形眼镜，这样子拍摄一整天的节目才会眼睛干干。更重要的是，它还能够防紫外线。还有你不只是长时间的工作，还有经常飞来飞去，还有机舱里面也非常干燥。对，真的，因为眼睛只要干干的就会没有水。那我觉得就是当眼睛有水保湿功能好的时候，尤其像科尔比这种保湿功能特别强的眼睛，就可以让我一整天都在一个很舒适的状态下去工作。对，这样的话，你有没有一些朋友或者是家人，他们也有戴隐形眼镜的那个习惯呢？其实现在大部分的周遭的朋友，其实现代人都会喜欢戴隐形眼镜。那其实大家各式各样，就是眼镜的问题都有，就是不管是远视、近视，像有一些长辈他们会有一些散光或者是老花眼。那我觉得其实大家都知道，这种高透氧的隐形眼镜其实上都非常贵，然后它能够有闪光或者是老花的隐形眼镜也非常的少。那我觉得Clarity 就非常非常的贴心，它就是不仅价格很实惠，然后呢它又可以照顾到老花眼的或者是闪光的，就非常适合大家去推荐给。经过陈妍希的分享后，大家记得要好好选择隐形眼镜，保护好眼睛，才可以越来越美哟。